大家介绍一下现在市场上最流行的两款挖机的一个区别啊。这款是全金属挖机，售价呢是2800多。这个是半合金挖机，它只有挖斗是金属的，那么其他部分是塑料的。它原装的话力量比较小，我们对它进行了一个改装。经过改装之后呢，它的性能完全可以媲美这个2800多的这个挖机了。下面我们将会演示两个挖机之间力量的一个差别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全金属挖机大臂提升的一个拉力有多少，现在已经归零，我们开始加油。13斤多，12斤多。然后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全金属挖机小臂的回收力量，已经清零，最大是7点多斤。好，下面是我们改装的丝杆挖机的一个测试，已经归零。试一下大臂重量，15斤多。下面是我们改装丝杆挖机小臂的力量测试，哇，达到了15斤。大臂抬升速度对比，很明显这个看。回收速度对比，这个还是要略快一些。挖斗回收速度对比，挖斗基本上是差不多的速度。回转速度对比，很明显这个快得多。行走速度对比，好，行走速度基本上是一致的。好，最后一个价格对比，2980、650。